宋朝有个女子叫潘金莲，长得颇有几分姿色。潘金莲的丈夫叫武大，武大有个弟弟叫武松，在景阳冈打过虎。县城有个开生药铺的叫西门庆，与潘金莲勾搭成奸，把武大给毒死了。武松知道后，把潘金莲和西门庆给杀了。自宋朝到如今，人们都把不正经的女人叫潘金莲。今天故事的主人公叫李雪莲，李雪莲的丈夫说李雪莲是潘金莲。李雪莲对所有人说：“我不是潘金莲。”